事没事，都是梦都是梦，好，快快睡觉睡觉觉，宝宝乖乖。干嘛去啊？跟朋友吃宵夜。我告诉你，你现在怎么出去的，你一会儿就给我怎么回来。你要是差了一点，今晚这个门别进啊！哦。哎，老公别玩了，这张嘴臭。臭不臭？刚刚那口是草莓味的，来再来。哦，这口是榴莲味的哦。来再来再来来。哦，好闻好闻。哇，类似哎。你喜欢哪一款啊？我喜欢那个这一款，我喜欢这一款。你可以穿给我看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但是我只穿给老公一个人看哦。你在看什么？看猫，看什么猫？可爱的小猫。它怎么叫的？那个猫。猫什么猫？人家是这样猫的吗？不要了，都给你好不好？不要了。小飞小飞。在哪？不是唯一，研究是我的问题。宝贝，猜一下这是谁？猜中了奖励你回房间睡觉哦。洋洋。哦，恭喜你猜对啦！欧巴，嘿嘿。关于我为什么要找一个四川老婆？哎呀，肚子突然有点痛，要不我们吃鸳鸯锅吧？要吃啥子啊？鸳鸯锅。你再给他说一遍。红锅。对噻，哪个吃火锅还吃鸳鸯锅啊？都是吃红锅，乖哈。你那个寿司马上上我。你继续说嘛。说呀嘛，老子认识。不要，我脚坏了。你要翻天说，你还白做这个寿司？吃跟老子一样的寿司就是一样，快点！哎，要不算了吧，你运气不行就算了，改天再打，好不好？咋可能？我今天要是赢不了，我今天不睡觉了。Later， 你再给老子那些唧唧歪歪的，老子就是撒两颗米在高头，鸡都比你走位走的好。他信不信打的连妈都找不到？你就是我的风景，云高风轻。Let's go， 故说一下不说不多不多不灵我有不对不起。Love you and I need you。我操无情。你能不能穿好一点？穿成这样，别人都以为我在绑大款。我穿成这样咋了呀？邋里邋遢的，你看你的脸跟头发，有的都可以去炒菜了。赶紧去！走啊！怎么样？我这套还可以吧？你又咋了？这样显得我很有钱。你自己玩去啊！你好香啊！我好喜欢。好香啊！别墅里面唱开。
看一下男人的花期到底有多短，这个我非常有发言权。这是他以前的样子，你看这个使徒，你看他现在。喂，能不能把自己收拾一下？帮我整两下。我咋了？怎么哭了？滚！你还不吃呢？都是你的。啊，宝宝怎么了？宝宝做噩梦了吗？啊，是不是做噩梦了？没事没事啊。握着你手，那片片雨天晴。村女媳妇讲汕尾话有多可爱？刚刚和小葵回到汕尾啊，让我们来检验一下他汕尾话学的怎么样吧。我可厉害了。好，那我们回汕尾第一件事干嘛？假小妹。假小妹。还挺标准啊。那我现在来模拟一下，假如我是小店的老板。你好。你好，这是敏感。这是菜龟。这个鸡。这个鸡。10万円。系啊，贵，买了买。贵呀，佢買了買了。兩年幾多兩年啊？快登去困了，拜拜。昂昂啊，你。你骂我。好。嗲了贵。我跟你说啊，他家的炒粉真的巨赞的，你尝。这口下去不得60-70大卡呀！我就不应该趁他下午不在家偷偷吃蛋糕了。这顿吃完又得胖1斤，这晚餐真的不敢吃，但又不敢跟他说怎么办？哪里有虫虫啊？在那里。哪里？其实男生很好拿捏，第一招经常使唤他，把桌子收一下。烦死了，就知道使唤我，你自己会说。再把衣服拿去洗啦。第二招，没事多说他2句，让他欲罢不能。哇，宝宝，你刚才那波人骑打闪现开的真的太帅了！我就说刚刚怎么卡了，原来是你睡掉针了。没，机操。第3招，过节先发制人，让他充满愧疚感。宝宝，今天想去哪里玩啊？去泉水。哇，宝宝，你怎么穿着淘宝闪购的衣服啊？哎呀，我最近时间多，想赚钱又不想被上单绑死，所以加入了淘宝散购骑手，没收跑跑单。现在淘宝散购还有3大暴击福利，对骑手简直不要太友好。什么福利啊？这样首单立场最高100元红包，首月跑单最高奖1000元，跑单自由，多劳多得，上不封顶，日日都可提现。老骑士推荐好友跑单最高奖4000元，到点7个骑士大牌美食。这么好，有什么门槛吗？无学历经验要求，零门槛，会骑电动车，会导航就能干，想接就接，随时下线，全职兼职都能干。哇！还有6大信任权益，帮助快速上手。现在点击左下角输入手机号，下载蜂鸟送宝 APP， 完成开工任务即可接单。首单最高奖100元，首月最高奖1000元，大牌美食补贴2.7折起。不过是我为你买的奶茶，我就不想让咱们情人节过得更好嘛。你不要太辛苦了。等一下，这是我最近攒的零花钱，你留着花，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对，我那边还有，我去给你拿。最后一招，冷战了一定不要先低头，让他主动来找你认错。
错了。你喝不喝蚝油？啊，好油不能喝吧？我是说，你合不合好哟？